大家见面的时间了。本期视频是由做屏幕维修设备最专业的展望星科技有限公司独家提供，买设备就到展望星。今天给长期关注我们展望星设备的朋友们带来了喜讯，我们展望星最新推出的可折叠式脉冲压拍机正式和大家见面了。话不多说，我带大家了解一下这款脉冲压拍机。现在大家看到的这款压拍机就是我们最新款的 JH011可折叠压拍机。这款压拍机相对于以往的机型，它的体积更小，可是麻雀虽小，五脏俱全。相对于以往的机型，它的功能可一样都没有少。这款机器改动的最大的一个特点是可拆卸，腿部40厘米可拆卸，拆卸和安装的方法也是比较简单的，减少了包装的体积和重量，相应的也减少了运费。如果是发往国外，节省的运费也会比较多。这款机器配备了上下共4个摄像头，可以完美修复苹果、三星、国产等市面上主流的屏幕。屏幕我们采用15寸超大屏幕，图像1分为4，每台机器画面都经过我们专业的调试和测试，保证画质清晰。机器配备的是钛合金万能刀头，不管是压苹果、三星、国产屏幕都不需要更换刀头，一个刀头通通搞定。脉冲机核心部分温控，我们采用国际品牌欧姆龙，温度分2段平稳输出，保证压排效果。下面我压一个苹果6代的屏幕，给大家演示一下效果。首先按红色按键，将屏幕固定在上面，然后红键退位。屏幕上所有的线路都对上，然后按绿色按键启动压排机。测试一下这个屏幕。接下来我们压触摸排，首先将屏幕固定，黑色的线路和黄色的线路对齐，对好位之后下压。左边的方法和右边的方法是一样的，对好位之后，我们启动压排机。最后我们测试一下这个屏幕。触摸为良品，显示 OK。怎么样？这款 JH011可折叠压拍机，您觉得满意吗？如果你喜欢，就赶紧拿起手中的电话订购吧。我们提供的不仅仅是设备，更是技术和服务。来展望星，总有一款设备适合你。我们下期再见。